をご注意ください。2番線に第1行きが到着します。危険ですのでホーム柵から身を乗り出したり物を立てかけたりしないでください。ご乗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この電車は第1行きです。次は中崎町です。出口が右側に変わります。 Thank you for riding with us. This train is bound for 第1行き。他们各自都有自己的车站，其中鱼塘根线米多苏子线使用梅田站 Moneda， 大角町到梅田之间同它并排而行的四条线玉子巴士线使用西梅田站 Nishi Moneda。 至于今集介绍的谷町线 Tanimachi 线则使用东梅田站 Higashi Moneda。大阪メトロではお体の不自由な方へ積極的にお声掛けを行っております。お客様もお困りの方を見かけられた場合はお声掛けをお願いします。
谷丁線是大阪地下鐵第二載客量多的路線，2017年度日均載客量是527,000人次。路線往返大日、大尼治和八美納、亞奧米那美，並途經天王寺、天王寺、東回田和天神橋跟六丁目、天津八西市寺六座名等主要車站。值得留意的是，谷丁線是目前大阪地下鐵網絡入面唯一可以轉乘旗下所有路線，並同時是距離最長，達到 28.1 公里。最终谷丁线梅田的走线修改为使用东梅田站，乘客需要出闸并步行到梅田站转乘御堂根线。另外，虽然谷丁线被称为二号线，但它通车的日期却比三号线的四桥线和四号线的中央线 Chuo 线前。1967年3月，东梅田到谷丁四丁目段 Tanimachi Yonjome 首先投入服务，並在1980年全線通車。Station number T15.
細心留意的話，就會發現公的士部分車站的名稱較長，例子包括關門高殿、石崎嶺高架道路、太子橋金線、太子巴士伊麥治和四天王寺前夕陽優 Stanoji Mai Yuhikaoka。 上述車站的名稱都包括兩個地方，其中關門高殿和四天王寺前夕陽優通車初期以站名加副站名的形式命名，分別為關門加高殿以及四天王寺前加夕陽優。而太子橋金市就來自太子橋和金市兩個地名。此外，以人民字數計算，四天王寺前夕陽優是大阪地下鐵所有車站入面名字最長，有14個字母。班次運作方面，谷丁線在繁忙時段採用類似羽堂根線和北大阪急行電鐵南北線的大小運行，當中大運行班次走不全線，而小運行班次則分別行走於大人至都島、Miyakojima以及喜連瓜破、Kire Uriwari到百里南之間。班次最密的路段是都島至南之里、Uminosato之間，繁忙時段最密2分半鐘一班車，
至於非繁忙時段，所有班次會走不全線，日間時段五至六分鐘一班。13列3萬系列車和2017年22系列車配合2025年舉辦萬博，中央線在2022年起購入10列3萬A系列車以提升運載力。有關列車預定在萬博完結之後轉往谷丁線行走。今次乘搭的3萬系列車32103F 在2010年購入，屬於谷丁線第一批投入服務的3萬系列車之一。另一邊廂，谷丁線最多曾經擁有29列、22系列車，其中2列在2024年初退役。右側から降りください。大阪モノレールは乗り換えです。